快呀！我们家金星雨雪包，好快呀！最近改了一下时间点啊，我最近看一下这个时间点，晚开2分钟。我们戳戳在山上人，欢迎大家刚刚打开直播间，刚刚上线，宝宝们，擦一擦手。早上好，早上好，早上的鸟儿有虫吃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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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看来是真没有啥了。挂车，妈呀，现在可挂不了了，挂不了一点，现在得等人到齐了才能挂啊。一天吃几罐啊？一天吃几罐？一天吃3罐左右不？3罐左右。我跟妹妹2个人一起吃。把小戒指戴一下啊。这手镯也太亮了吧，是有点亮。我们吹说赞宝宝，抽到200人的时候开始给大家发福袋宝宝啊。我们可以吹说在善善人，欢迎大家早上好啊。我们戳一戳赞上一上人。每天早上的话都是8点多钟左右开播啊，宝宝啊。今天好公主啊。每天好像都是这个样子。早上好，宝宝，早上好。冷不冷？我的妈呀！我跟你讲，我每天吃到中途的时候都会热的冒汗。我们家今天25度，宝宝，25度，一点都不冷。咱们开始撕啦。可以帮我们戳一戳赞哦。对，窗外还有200个家人没有走到我直播间，大家可以进来直播间进来观看，宝宝啊。主播是一个小吃播啊，主播不是一个颜值主播啊。地地道道的吃播，刚开播嘛？对呀，当然刚开播了。刚开播还没有1分钟的时间，宝宝啊。我们200人了，给大家发福袋，宝宝啊。你现在直播能赚多少？我吗？这个不方便讲，宝宝，不方便讲，因为每个人的能力不一样，所以说每个人的收入也是不一样的，宝宝。这个东西好吃吗？好吃啊。我每天都吃，宝宝，我每天都吃。然后我们家还有卖的。眼睛有点红，是的。每天比较累，所以眼睛会比较红，宝宝。我们吹说在山上人，看今天能上到几千人，宝宝，看今天能不能上到3000人啊？是的，可以帮我们戳一戳赞哦，小伙们。吃过，吃不习惯这个吗？也有可能吧。但是我很喜欢撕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撕这个东西超爽的。这么早就直播了。对啊，宝，因为下午还要去上班呢。一会儿下午还要去给团队赋能，然后还要去去店里做顾客，宝宝。所以说工作比较多，所以说每天只能早上就开播，早上就开干，然后下午还得去工作，所以说就是主业不能耽误，所有的事情不能耽误。这个直播只是这个副业，所以说每天就利用你们睡觉的时间，我起来播一播。昨天几点睡的？昨天1点多睡的，宝宝。昨天1点多睡的，因为昨天的话，也出去忙去了，宝宝。可以帮我们戳一戳赞哦，小伙伴。哇，我看，有个大洞。我们吹说在山上人，宝宝啊。你的主业是干嘛的？我的主业，你们可以猜一下，宝宝可以猜一下我的主业是干嘛的。心里有阴影了，上次吃个虫子。你们可以猜一下我的主业是干嘛的，宝宝，猜一下，看一下我像是干嘛的。